但是小魏已经到三了，怎么等级比天真还高？天真又天真了，完了呀！绿毛这个闪好闪，这波为啥先被杀？要炸完，不过还好德莱文吃了个头，而且位置塔杀也不错。布雷泽踢下来了，我操！布雷泽太团队了吧？剑姬啊，你是布雷泽玩着玩着又团队了，你不能玩团队啊！他玩个剑姬疯狂游走。啊，自己吃的活还行，这里汤圆可能有危险，要交闪了，到底交不交？好，交闪没毛病，这里天真死了，必死无疑，看能走几个。好，走一个都走就还行，这样白杀个天真也不错。完了呀，天真昏头了呀，你希望完了天真这个 ID 我说实话就没取好，这太天真了，他是真天真啊，他自己也知道自己很天真啊，起步就错了呀，天真。大陆六去打五级，没有。好，比哈德先换血，换到血看哪里走，还敢来就要着，还敢来 ，Q 拱道就要死，没闪死透了。好，拱道就死。这么大波线没 TP， 直接。还好有僵尸啊，过来杀僵尸，不想让你清线，专业呀、啊，僵尸也没用这波。僵尸一个兵没吃，炸了呀！哪里还只有五级，没办法开车过来。炸了。上帝视角看肯定是随便打，选手视角看他下半区都是黑的，打起来怕对面打野在后面。哎，六级打五级。好，中单不在，打不起来。这么痛啊！哎，要被单杀了。哎，等会儿杀你了，天真。哎，天真。这么简单吗？交闪啊！你不是有闪吗，天真？看位的第一个大招吧，常规出装好一点、啊。哎，看到猪妹天真很天真，感觉过来要找把自己闪打没了。看看杀队友还要回头锁吗？天真，觉得这觉得自己不想走了，这又锁，留一下的要劈。好、啊，杀谁？大招直接解，还好。解是解了，队友好像全要死，还换了一头猪给德莱文，不错，不对劲。盒子收起来了，靠！好像不对劲，汤圆交闪过强吗？啊，这一个大羊劈直接劈死，怎么打赢了 ？IG 锁的漂亮啊，天真。不懂不懂。一块上刀那种。好，上路悄悄咪咪吃不哈桃哈，没吃到啊，还怎么样？上这里又杀了拉里。本来英雄就被 counter， 加上还被搞，很难受啊，拉里。中央这波中路线都快30秒了，时间来得及吗？感觉有点来不及。谁要 P 回家是一定要回的呀，这不回家这也太抽象了呀，这身上钱很多啊。感觉他是差点钱吧，应该是。他不可能差点钱的，他没那么多钱，他最多2000多。那他就应该上波就开始回了呀。回不去了，感觉大猪边甩。大猪。好，换条血，狂风往前还能 A， 漂亮的连招 LP。我连招一点问题没有。完美连招啊。汤圆手中慢慢来，队友先 A 先锋，亚飞没大，亚飞没三回家交替要过来硬接了，要拼惩戒了，但是说实话这波 IG 还 RNG 还是劣势啊， RNG 是优势啊， LP 是没补装备的，天真天真过来锁 LP 要被秒了， LP 直接被秒了呀， RNG 溃败又少一条龙。对，虽然经济领先很多啊，但是 GO8 LP 身上2000-3000没花的。嗯，而且这波他还没闪现，这位置天真绕过来是包杀的。我，然后问题是比他多。RNG 现在虽然经济领先，但打团不厉害。打团不厉害啊，少个人啊，打团。剑姬这英雄就这样了。对，剑姬这英雄打不了团，不会送了吧，勾勾？打个破弹加速，又打个破弹加速，操作很细，还留了 W 的，不敢追了呀。知道你剑姬还有 W， 很细啊，比哈德。好细的比哈德呀。往前 Q 闪。对，只能拼命 Q 闪，抓你个反应不过来，一直偷，哎，不灭好了，上来偷很难受，难一级被虐到18级，这把就看比哈德了。但是龙的压力，三条龙太大了，比哈德下条龙必须去打仗啊。
无法无天，一打三随便打呀！我叫比哈特，你是谁？打不了，打个漂亮，顶级反应！哎呦，比哈特顶级反应，这都 W 挡下来了，一毫米的锁头，帅中帅，比哈特 RNG 唯一的人，唯二唯二之一，最后的皇族。上路已经看到哪里漏了，正面四打四的，安妮这也不怕你四打四，现在只需要把你人想要民族民族民族大招给得出来吗？民族大回了一闷口没秒掉 LP 谁不完了呀 LP 要表演呐、啊、LP 为什么要杀一个怎么不杀 LP 杀民族啊他我说实话他杀 LP 更杀不了，民族大直接给他解了，他这波也开不到，他这波开不到，那就不能开，对，那就不能开，那就慢慢玩呗，就在野区等呗，觉得再拖下去自己上路顶不住了。对，然后第一把都打完了吗？什么时候打完了？怎么一比零了？这边也开了吗？啊，不是，我说这一把，那怎么第一把打完的没感觉？感觉一点感觉都没有，索然无味，都已经第二把都快结束了。IG 是经常喜欢拿折纸阵营，下路拿点小优，但是老是中。好，勾回来，拿我能怎样？我叫大猪，正面剑击过来，先砍死一个，两刀，砍剑击，五杀了，别抢，老子五杀了，五杀被抢了呀！完了，五杀被抢了，全被抢了。好，一波有画面一波的，还有马上后面还要续一波兵过来，有画面一波。剑姬过来顶在最前面，好，反正你能吸血，进不了线了，这两小只。好，结束了，二比零，索然无畏。比哈的打完也没感觉，赢得太简单了。好，索然无畏，找杨绿，虽败犹荣。简单，虽败犹荣。说太简单了。